五股新增社区关怀据点每周一至五都会举办老人共餐活动，并且在共餐前都会安排适合长者的活动与课程，活化社区的关怀能量，让长者能在地安养。那么因为防疫的关系呢，所以我们新增关怀据点呢，在过去长辈一起共餐，现在呢我们改成送便当以及送餐的方式。那么虽然方式改变，但是心意不变。杨慧婷执行长指出，配合政府的防疫规定，将原本的共餐活动取消，改由社区关怀据点的热心志工喷煮香喷喷的便当，让长者参加完活动可以把便当带回家享用。最重要的呢，在我们的关怀据点里面，我们所有的大哥哥大姐姐在拿便当之前呢，都会向我们的餐食志工致上一个最棒的敬意，这也是我们新增特有的欢呼。那么在这个疫情当中呢，让我们的这个感谢更显温暖。杨慧婷表示，虽然共餐方式改变，但是关怀长者的心意不变，志工们依然分工合作，包好一个个便当。志工们真心的付出，热心的服务，也让新增的老人家感到好幸福。记者胡宇轩五股采访报道。